丹です。今日も動画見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今天这一支影片呢，要带大家去吃台湾料理，耶、yeah！ 其实我们在频道带大家去看过东京非常多台湾料理，但是今天这一家真的是厉害了。我之前就有从在日台湾朋友那里听到消息说，这一家店是最台湾的台湾料理店，但是我一直都没有来吃过。直到前阵子我跟我朋友来吃过一次，真的惊为天人，超好吃的，所以就想说一定要带我们当来吃吃看。めっちゃ楽しみ。絶対不讲的是哦，这一次的台湾料理店就是这一家在佑天市的惠丰斋，这个超有名的，在日台湾人之间。すごい台湾っぽくない？めっちゃ可愛いよね。見てあれも春節の時に使うやつ。あ、そうなんだ。そう、めちゃくちゃ可愛いでしょ。可愛い。じゃあ行こうか。Let's go。ねえ、ふーちゃん楽しみんだけど。何があるかな？大家看他们整个店里的氛围，他们的座位很多都是那一种是板凳的感觉，就大圆桌，然后可以点很多桌菜一起分。すごいね、なんか雰囲気も普通の日本っぽくない。あと見てこっちも。これ何？可愛い台湾って書いてある。そう、会愛台湾な。这里有写台语。これは台湾を愛してるって書いてある。そう。全然わかんない。然后下面还有台湾酒，有台湾啤酒跟米酒，还有高粱。那我们这里先点饮料，一点吃的。饮料的话呢，有酒类，还有绍兴酒。古早味红茶哦。好，我上次也有喝古早味红茶，超好喝。那我要喝古早味红茶。对，然后反正它这里呢，就是有很多酒类，还有红酒，还有软性饮料。那也有我们文当最爱的芭乐汁。我絶対ガバジュース。黒松絶対飲む。黑松。そうだよ。黑松サワスーダもこっちは黑松だよ。そう。うまいじゃん。うまいよ。不好意思。听到了，他听到了。今行きます。那现在带大家看一下菜单，它的菜单呢超棒的。首先是前菜，那大家看它这里其实都有写日文跟中文，我都看中文最熟悉最方便。那前菜呢就是我们台湾都会有的，像皮蛋豆腐啊，还是拌猪耳，连拌猪耳都有，在日本从来没看过拌猪耳。还有青菜，其实日本啊很难吃到青菜，所以来这里呢就一定要点一盘炒青菜，而且都有台湾的豆苗跟台湾空心菜。但是因为我个人非常爱吃炒高丽菜，所以还是选炒高丽菜。なんか台湾の野菜って日本の野菜みたいにその生野菜からドレッシングかけるのってあんま見ないよね。あまりないね。全部炒めてから。そうそうそう。然后是蛋类，首先是我上次真的吃到超感动的菜爆呢，那真的超级爆炸好吃。然后是豆腐，他们这里的臭豆腐有炸的，也有清蒸的。我们上次吃清蒸的也非常的臭，很台。あ、臭豆腐あるんだ。そう、頼む。いや。那不要。等等。然后是鸡肉，鸡肉他们还有三杯鸡，还有咸酥鸡综合拼盘。然后是猪肉，这里种类也很多。我觉得他们的菜单真的很丰富，真的就是台湾像热炒那种感觉。然后还有海鲜，那海鲜的种类也蛮多的。然后有牛肉炒饭，炒饭这里还有香肠炒饭，超赞。而且还有排骨饭跟卤肉饭，还有炒面。那我们这一次呢，主要就是想吃一般的菜配白饭，所以就没有点这种主食。然后是汤，我们的文章最爱的。これやばいな。ね。これある店はなかなかないぞ。贡丸汤。しかもこういうふうに切るやつ。めっちゃ美味しそう。番茄蛋花汤感觉超好喝的。然后是点心，那点心的话就比较常见，我们先都还不要点，看等一下如果吃不够的话再点，因为这些东西比较是其他地方都可以吃到的。我们文当是很想点葱抓饼啦，然后是甜点。甜点我们上次吃的时候呢，他们说当天有豆花，豆花也超好吃的。豆花好像不是每次都有的，所以就没有写在菜单上。我们的饮料来了，我们点了一个古早味红茶，这个也是我上次喝的很感动，真的就是台湾的古早味红茶。还有我们文当，不管去哪都要点的芭乐汁。なんかいつも飲んでるな俺。そう。本当なんかグアバジュース好きなんだよな。文当第一次喝的时候觉得还好，后来整个就迷上了。这个飲んでみよう。乾杯しないんだ。啊，乾杯する乾杯する。可愛いな。乾杯しないんだ。好，来干杯了好不好？来干杯。干杯。好喝。好喝。口腔もめっちゃ美味しい。飲んでみて。这人就是台湾的古早味红茶。ちょっと甘いんだよ。本当だ甘い。めっちゃ美味しい。
黒糖みたい。黒糖入ってる。そうなの。でも入ってないよ。え、そうなんだ。而且大家看它这个 size 有多大。俺の顔ぐらい。そう。なんかね、めちゃ満足。各位，我们的菜爆能来了，一上桌就闻到味道，超香。好香。好香哈、哦。那个 TikTok 你忘了一点呢。真的真的。真的好香啊、哦。真的好香。我们文当的蒜泥白肉。これなんか好きなんだよね。对，而且日本很难找到蒜泥白肉。还有我们点了一个炒高丽菜，文当最爱的贡丸汤，而且有五颗哦。家でもよく食べる贡丸スープ。我们文当会自己在家里做贡丸汤哦，超厉害的。菜爆呢？嗯，好吃吗？めっちゃうまい。对不对？好吃哦。嗯。なんか味がしっかりついてるね。台湾の味なのこれは。对。日本也有一些台湾料理店会卖菜爆呢，没有那么台的感觉，可是他们这家真的超台的。文当，你拿超大块来吃，美味しい。它蛋呢吃起来那个松度是够的，然后菜爆非常的脆。干し大根のシャキシャキ感がまたいい味出してるね。嗯。食感も楽しめる。普通に美味しい本当に。他们菜爆能怎么可以这么好吃？真的不懂。然后来吃吃看蒜泥白肉。いただきます。嗯，然后它吃起来超爽脆，哎呀，这酱好好吃哦，那个大蒜味很重。これは結構日本人でも多分好きだと思う。嗯，拿来吃吃看炒高丽菜，真的就是充满我喜欢的东西。いただきます。嗯，好好吃哦，幸福幸福。本当に美味しいここ。しかも一つ一つ大きいね量が。因为他们这里主要是桌菜，所以其实菜的量都还蛮多的。我文当整个超爱菜爆能的，开心，好吃。等等，我们的咸酥鸡综合拼盘也来了，大家看我们的咸酥鸡综合拼盘有炸鸡，还有甜不辣，还有猪血糕，而且大家看非常还原，上面还有九层塔。これね、好きやだし。超台的。めっちゃコリコリ聞こえてきた。お、日本と違うでしょ。它上面有撒胡椒盐，这个就是台湾的咸酥鸡。台湾の胡椒だね。嗯，它这个咸酥鸡真的就是台湾那种调味。台湾の夜市で食べた味と結構似てる。嗯，猪血糕也超赞的。ゆいちゃん食べるから俺は食べないよ。OK， いいよ。我们文丹迫不及待要喝贡丸汤了。めっちゃ楽しみなんだけど。ふーちゃんこういうふうにご飯スープやるの初めて見たかも。10分でご飯スープ食べたのが初めて。そこで愛が始まったね。そう、そこで俺のご飯の愛がね強くなったわけですよ。ふーちゃん。一次吃一整个，我本以为他会吃一半。やっぱ噛めば噛むほどご飯って美味しいのよ。好吃，本当美味しいの。吃起来很扎实啊。ふーちゃんご飯もちょっといる？うん。ご飯を食べないで台湾料理をいっぱい食べたい。偉いね。私ご飯めっちゃ進む。まあそういう食べ方もいいと思うけど。菜爆能真的爆炸好吃的。如果要来吃的人啊，真的推荐你们一定要点菜爆能。我真的是很感动，太好吃了。今度ね、まだ大人数で食べたいね。嗯。那刚才厨房他们跟我说，今天也有豆花，所以今天甜点呢就是豆花。等等，日本很多地方啊卖豆花，吃起来就不是豆花，就很像爱玉的口感，那都不是豆花。可是他们这里的豆花是真的是豆花。豆花。是啊，豆花。可是我头发，就是一定要吃到豆花才有一餐结束的感觉。哇，他们店里居然还有财神爷写着恭喜发财，厕所这里也有旺旺的春联，超级可爱的。这些小地方都可以看到店家的用心。现在要准备回家，其实这是蛮贵的，但是一般呢都是差不多四个人来吃，我们今天只有两个人分嘛，所以就会觉得比较贵。菜爆能真的是太好吃了，请大家一定要点看。下次想吃看牛肉片，哪个老板娘推荐的？次ね、大根餅とかも食べてみたいね。確かに、富ちゃんの定番。嗯。如果住在东京的大家想念台湾味的时候，就真的可以揪三五好友，就朋友们大家一起来吃他们的桌菜。我下次也要找我朋友去，就觉得只有两个人吃真的太亏了，多一点人才可以吃多一点东西。我之后还想要吃那个清蒸鱼，我在台湾板豆都最喜欢吃鱼了。那谢谢大家今天也看我们的影片，我们的频道呢主要是分享一些日本的生活。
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都可以追踪我们的频道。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喽！啊，我手上拿的这个是我们没有吃完的高丽菜，老板娘帮我们打包，人超好的。就本来还觉得打包有点不好意思，可是他们就很贴心的说，就客人吃不完打包，其实他们很开心，就代表客人真的很喜欢。就是听到这样讲，我就觉得哈、啊，就是很开心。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大家再见，拜拜。我再去找我们文章，拜拜。君と終わらない歌を歌おう。たとえ夜が明けようとしても。